迪加车站是阿里山林业铁路平地和山区的分界点。台湾德会即阵仔邀请6间大学建筑系学生，利用德边德钉仔甲白德钢等等的功夫，结合现代设计观念，伫咧迪加车站设计出6项作品，希望会当推广大家使用迪加这款建材，嘛培养相关的人才。为家己车头坐火车来到迪加车站，6间大学建筑系教授甲学生。 要来小改因的作品，交流用迪加做建筑材料的感想。我们现在在做的尝试，其实就是要把，就是它可以变成什么样的画面，把它实际的构筑出来。一样的铁道，那100年前是采块木，100年后呢，我们是来做一个积极运用竹材的一个展示的场所。各种无同的迪加创作，拢是这些学生为头到尾豆豆做出来的，有的看起来亲像云的感觉。 马尾会当听到对讲的声音。第一个是竹林的感觉，第二个是也可以让人可以去体验竹子在体验的时候有一些竹子的声音，让整个体验是更加丰富的，不是只有视觉上。让我们好的这些竹子的记忆传承下去，同时透过这个学校里面好的创意能量帮助这个竹子相对传统的领域可以有一些的转化突破台湾德会表示。 过去迪加拢互人感觉毋是真高级的材料，希望透过这个课程甲展览，互迪加伫建筑的运用，毋但有新的观念，嘛替传统产业带来改变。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